一个身影是坐月，这山沟的乐园，我就请会散肉麻醉大眼之桥。谢和弦前妻 Tina 日前发文影射陈芳宇和自己的前室友在录音室偷情，还直言自己有证据。随着风波越演越烈，舆论风向也烧到自己。有网友发现 Tina 三周前曾发过新歌，批评他不仅歌曲难听，连 MV 都不好看，直言很像游览车老歌。我们从歌的旋律开始发酵，柠檬汽水也漂浮着暧昧气泡，把所有喜欢拆进气球，换你一个微笑，直到你点头，我就是你的。暗的斜的灯光下，夜里什么交汇的街头，你微笑的面容让我心跳，我自己的。